许多妈咪在怀孕后食量增加，体重却像吹气球直线上升，一下子从46公斤变成64公斤，超过医师建议范围。到底孕期营养该如何补充，才能保持体态又能兼顾宝宝营养呢？唉，当初一怀孕就大吃特吃，结果生完都瘦不下来。怀孕初期宝宝自己有带便当，过度补充反而胖到妈妈哦。怀孕中期是发育的重要阶段，营养摄取要多下点心思。我原本也超担心的，还好产后3个月就瘦回去了。其实怀孕期间也没有特别增加食量，只是三餐要均衡，不要挑食。初期适当补充叶酸，期间摄取含钙食物。容易贫血的话，也可以多吃红肉和深绿色蔬菜。回复身材，妈咪们，你们行的。传统观念，一人吃，两人补，其实吃得多不如吃得巧。专家也建议，适当摄取宝宝需要的营养，每个月做好体重的掌控，才能兼顾妈妈和宝宝健康。第一点最重要的就是每天要均衡摄取6大类的食物，尤其是豆鱼肉蛋类这种优质蛋白质比较高的食物。那如果是对于肉类腥味比较敏感的妈妈，可以选择黄豆制品或者是蛋来作为主要蛋白质的来源。那在酌量摄取的部分呢，生食的食物，生鱼片或者生菜沙拉，生食中呢可能会有较大量的细菌跟病毒，要留意在卫生方面，还有避免细菌感染的问题。